我去都给你煮好，争气点哦。大家都说我是侄女，怎么样？哎，小毛，你是不是开车来？等会刚好可以跟小帆一起回家。你住哪里啊？我住吉林。我住湖里区，不顺路。再吃了。确实也没有冤枉我。拜拜。你们两个身高蛮搭的哦。是吗？我180哎。可是我才7哎。自己回家吧。哎，可是我手机没电。嗯。我住湖里。你是有什么铜墙铁壁吗？这样都能错过？我们是有加微信的，但是充好了，谢谢。不客气。跟你交朋友应该会挺有意思。做朋友肯定是个借口啊。你慢慢就行。不过他确实把我当成了普通朋友。好呀，超级好吃。玩个游戏也不会让。你这样不会有女生喜欢的，你知道？没关系啊，反正我已经有喜欢女生了。连有喜欢的人都告诉我了。什么啊，我喜欢小东的可能性为零。不是吧，没电了。小东，你怎么了？你看手机了吗？啊，我手机没电了，你手机借我一下。那个两分钟了，撤回不了。哎，撤回不了可以删。所以你看过啊？我那个只是你看过我的没？没有，我是真的手机没电。给我打通电话，说句想我好吗？没有回答。反正我不会删除，也不会撤回。